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新冠病毒阳了之后10几天、20来天不咳嗽，但是咽喉里总是有痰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去。有时候说话急了，咳2声，好像又吐出一点黏痰出来，多数时候是咽喉异物感的存在，时不时就要清一清嗓子。这种现象很多人都有，我也有。我感觉这个已经进入慢性咽炎的阶段，就是说咽喉中好像有一小块肥肉堵在那里，上不上下不下。这一种中医通常认为是痰气交阻，痰就是呼吸道分泌物，或者是无形痰湿气，就是郁结的气，一般出现在思虑较多或者最近比较焦虑的人身上。今天就用枇杷叶搭配它，是一款经典名方茶饮。连续喝了3天，喝的第1天下午痰反而增多了，我有点担心不会越喝越厉害吧。不过我也发现虽然痰增多了，但是更好的咳了，也咳了一些黏痰出来，于是我又继续喝。喝到第3天，基本上已经不用咳了，更不会像以前那样为了一口痰要咳到快吐，清嗓子的频率也大大降低，喉咙的异物感也明显减少。下面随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在枇杷树里摘几片枇杷叶下来，如果没有的可以去药店买，干的也是一样。首先我们准备3片枇杷叶，我们要把枇杷叶清洗干净，用刷子把背面的这些毛茸茸的全部刷洗干净。枇杷叶子有以下这一些功效：第一，可以促进消化。枇杷叶中所含的有机酸可以刺激消化腺分泌，对增进食欲、帮助消化吸收、止渴解暑有相当的作用。第二，可以润肺止咳。枇杷中含有苦杏仁苷，能够润肺止咳祛痰，可用于各种咳嗽。第三，防止呕吐。枇杷叶可以晾干制成茶叶，可以泻热下气，和胃降利之功效，为止呕之良品，可以用于各种呕吐。第四，枇杷叶可以减肥。枇杷叶富含粗纤维以及矿物元素，并且含有维生素 B1 和维生素 C， 具有很好的减肥功效。第五，枇杷叶有益心脏。枇杷叶含有不少的维生素、矿物质以及抗氧化剂，有促进心脏健康。当中的钾以及镁对调节血压以及血管功能都十分重要。第六，可以促进免疫系统。枇杷含有大量类胡萝卜素、抗氧化剂，类胡萝卜素可以促进免疫系统，减低炎症，预防心脏以及眼睛的疾病。第七，有些研究指出，枇杷叶以及种子的精华具有抗癌的作用。枇杷叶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然后用剪刀把它剪成小块。枇杷叶清洗干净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橘子，把橘子肉剥下来，我们只需要用到橘子皮。大家都知道喝水的好处很多，很多人都喜欢在水中加入一些茶叶喝茶水，还有一些喜欢咖啡或是饮品，有些人就喜欢喝橘子皮泡水。其实橘子皮泡水也有一定的作用，很多人对此并不了解。第一，橘子皮可以消食开胃，橘子皮泡水喝可以促进消化，增加食欲。因为橘子皮含有类柠檬苦素，这种类柠檬苦素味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进而促进消化。另外，橘子皮含有挥发油、陈皮苷、维生素 B、C 等营养成分，它所含的挥发油对胃肠道有温和刺激的作用，可以促进消化液分泌，排除积气，增加食欲。第二，可以降低血压。橘子皮中富含维生素 C 等多种营养元素，能够增强机体抵抗力，增加血管弹性，有助于降低血液中胆固醇的成分。常用橘子皮泡水喝，对高血脂症、高血压、动脉粥样硬化等心脑血管疾病有一定的预防作用。
而且它的味道清香，还有助于缓解高血压等疾病所引起的头晕脑胀。第三，可以提神通气。橘子皮含有丰富的维生素以及香精油，而且味道清香，将它晒干之后单独泡水用，或者与茶叶一起冲泡，都可以起到提神通气的作用。午后来一杯橘皮饮，能够有效改善疲倦、困乏、精神不济、注意力不集中等问题。橘子皮煮水还可以治疗咳嗽的症状，因为橘子皮泡水喝具有理气化痰的作用，而且橘子皮有独特的芳香气味，还能够改善感染时期不适的症状，提高食欲。橘子皮清洗干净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葱白。葱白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散寒、通阳的功效，其中含有挥发油，能够刺激汗腺，对于风寒感冒导致的鼻塞、流鼻涕、咳嗽有痰、头痛、身痛等症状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其次，葱白性温，归胃经，能够刺激消化液的分泌，改善食欲，缓解胃寒腹泻的症状。此外，葱白具有抗菌的作用，能够抑制细菌以及真菌，增强人体的抵抗力。葱白的粘液质对皮肤和黏膜也有保护的作用，含有硫化物，有轻度局部刺激的作用、缓下作用和驱虫的作用。其花非性成分由呼吸道、汗腺和泌尿道排出的时候，可以刺激分泌，有祛痰、发汗和利尿的作用。葱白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砂锅，把所有食材全部放入砂锅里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煮制的时间到了之后，可以加入适量的红糖或者冰糖。咳嗽痰多，咳的痰是黄色浓稠的，就放冰糖；如果咳嗽咳的痰是白色的很稀的，就放红糖。而且我们只需要喝这个水就可以。然后我们把它装入碗里或者杯子里，就可以饮用，趁热的时候喝，效果会更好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